啊，就咔咔响是吧？对，又响了一下，一加油手又响是吧？对对对，刹车也会响，挂倒档也会响，就这个声音。咔一下子。哪一年的你这是14年的应该？6年10万公里。没有7万8，现在是刚出保就坏了。大概给你判断一下啊，应该是电机里边那个花键，应该是。这个车抬变速箱呢是为数不多要把发动机抬下来的一款。这部分啊就是变速箱，那面呢是发动机。就这么乍一看，有没有看这个离合器和这变速箱像什么车呢？对，像大众的啊，它这个就是完全按大众的模仿的。然后呱，在这儿加了一个电机，就成混动了啊。这个离合器锈迹斑斑，这个就是电机这个轴啊，插电机的，这是插在变速箱里。哎。应该这个轴咬死了里头那个花键，看下来还冒烟。它这个齿原本和这个齿应该挺像的，这里边带个凹槽的，这个车底废了，响啊，这个肯定是响的。这个车啊，检查下来最主要的问题就是这里边毛掉了，导致的这个前进和后退啊咔咔响，应该是材质啊稍微差一些。还有就是这个能量回收的时候，最好是设置成80%或70%，因为设置成100%啊，它能量回收的时候，这个齿呢也是工作的，总是在嘎哒嘎哒嘎哒在这嘎的啊。